愤怒鸟，盆栽猪头，我看到黄色的 Angry Bird，蓝色的，红的，它里面有附种子，然后加这个，这个倒下去种出来，它过没有多久就会长出来，很厉害，还蛮高追的啦，高追高追，一条活大了，4公分。宽度5公分，前后也差不多4公分，还算不错。断一断一断一线，断一断一断一断。Angry Bird，好可怜哦，要卖99块被嫌贵，好可怜哦。啊，我在拍，嗨嗨嗨。